肺咳嗽、感冒后咳嗽，试试这道来附子杏仁粥，化痰清肺效果好。谁懂啊？感冒好了，但咳嗽没停，总觉得肺里有残留的痰，可不干净。这道来附子杏仁粥是中医推荐的，清淡易消化，15分钟就能搞定。我喝了4天，咳嗽就彻底好了。食材清单：2人份，大米100克，炒过的来附子5克，中药店可买；南杏仁8克，清水800毫升，盐少许，可选原味也可。快手做法：大米淘洗干净，浸泡20分钟，来附子、南杏仁碾碎，所有食材放入砂锅，加清水大火烧开，转小火炖25分钟，至粥粘稠，加盐调味即可，可不加。药食同源润肺知识：来附子能消食除胀，降气化痰，清理肺里残留的痰湿。南杏仁润肺止咳，搭配大米健脾养胃，减少肺脏负担，适合感冒后久咳、痰多不尽的人群，清淡不刺激。谁懂啊？这粥清淡爽口，没有怪的。我之前感冒后咳了半个月，喝了4天就好了。现在爸妈感冒后也跟着喝，说比吃药还管用。简易安全小贴士：第一，来附子要选炒过的，生来附子寒性大，每日用量5到10克。第二，孕妇、气虚者慎用来附子。第三，粥要清淡，别加过多调料，避免刺激喉咙。